今天是 day 4，然后应该是不会有事啊的啦。88天、98天不会有事啊，所以呢，今天就是要把这些东西，就是后面的东西全部搬去厨房，这样才不会很像很小胃。因为现在满满的，只有一点点，走路了一条路走路罢了，救命！今天的天气棒棒的 ，1、2、3、Go！ 妖精，看韩老师一棒，你的一棒好长啊！哎呀，失败了你！来来来，那个，哈！哇，这个灯直接破掉了，你就完蛋了。哎，要做空哎。放下。哇，你们又出来了，因为我们就不要了。啊，你们放啊？哦，这是倒放，看得出这是倒放吗？啊，直接放出去。不用拍这一段啊，你别倒放就好了。可是倒放不到你们去门口啊。我要拿去我的公园放。哦，然后你坐在那边。来，刚刚坐的。前面看，来前面。小心小心，其实就是因为它太旧了，16年了，所以我们不要它了，是不是有？啊，它拦不下去了。是不是有16年了？16年了，拜拜，16年的东西。其实这个椅子也是很坏呀，然后又刚好它淹水淹到下面了，已经坏了，所以我们就打算丢掉。很久了咯，用16年，有感情了咯，我们要一路撸到他去垃圾桶。笑啊，他们要做东西了。米，你要坐吧，坐在大马车路，你看。这一期是我的。是诶，我叫车来这边走，你就完蛋。我跟你讲，他很多一费一下的，他真的很多一费了。真的。刚刚我弟躲在里面，我们就跟妈咪讲啊，听不见了，听不见了。他讲啊，这样大雷会不见，你要什么？他们要跟等到那边去。他们刚才坐在这边哦。可以吗？哇，很喘，来，很喘，休息一下。我老魏，你搬一个椅子很浪费时间嘞。还真玩你有车，走了走了。我还以为他也要坐，起不来。他讲起不来。你不要受伤，我跟你讲。喂，真的出来了，快点去旁边，快点去旁边。哎，坐在他前面呢，刚才不是很赶的吗？又停。我挖到一个铁。哦，是的。他钉过。应该是钉哦。有事吗？等一下你看，要跑起来。我来。有两只哦。一二三。哦，歪掉了。OK。给他水果胶。这样你们应该等一下才拿吗？是不是刚才那两个呀？看，再看多你们一次。你要下来先，下来先，跟上去哦，不然要怎样？
很 camera， 看一下战况。顽皮的弟弟。OK， 这次换我了，这里一条过去。哎，我种子，你那个哎，你看我的伤口还在。哇，是我的小胳膊。我的也是一个月前的。哎呦哎呦哎呦，这个影片就是我受伤了，我受伤了。这个啊，我在搬的时候拿起来，我感觉到那血在喷，对不对？咦。现在我们有一点回音，因为已经空了。哦，目前的状态就是这样，剩这个厨还有神座，还有电视机要搬，其他的都空到完了。呜呼，这个等一下啦，这个是粉底的，咻，整个还要拿回去的应该。OK， 这个先要丢了，所以要丢之前呢，就不能玩。好笑嘞，不能笑，不能笑，我要把你倒了。你很尴尬，你。耶、yeah, ，下来了！OK， take two。你应该坐这前面两侧啊，然后滑下来。我觉得哦，是我怕，所以哦，他滑不下来，因为我已经觉得他会跌倒了。OK， 结束。换人。换你。为什么不能 ？OK， take three。一二三。不要玩了，这狗子。做梦，你做梦。我们的那个我爸现在搬的那个东西，你要拍里面吗？我爸现在搬的这东西，他要放我妈咪现在那个位置，因为那个有两个格这样子，所以他要放进去。我以为这里一个，这样子。那个旁边是门来的。真的不可以淹水啊，真的会死人的，这样。这个旁边是这个门来的。我就看到这么沉沉沉的鬼。我把脸笑坏。我现在来给你们报一下我们的进度，就是剩一个神座，然后空了，剩一个冷气，然后这是粉底的。然后椅子，然后这个神座现在再搬进去，我们连脚车都搬进来了。一二三。然后这个房间现在已经是很满了。我出来。这个房间已经是能放就放，全部都在这边，成功。还剩一个，加油。我们来吃东西。休息一下，对不对？嗯、外面那两个他们已经忍不住了，他们等不到我们了，所以他们现在两个自己搬。哦，好，你看，英雄，你不能怎么样，要搬。你走开，走。看到吗？我们家女生就是走开，女生不用搬。直接搬到那个里面那边。哎呦，敲到了。哎呦，捅到了我的心。我也是听到捅。好歹在后面呢，哎，怎么后面讲了？被钱呢？哦，吓死我！等一下，妈咪要骂，够力了，全部东西坏到完。那个，这个是神座的脚，因为它镇水镇太久了，它直接烂掉了。然后它这个板其实也是烂很多了，所以我们要换新的神座了。断了，你看它的脚断了，你看它的脚断了。好久，我们住了16年，要换了。哦，你看那个板已经是这样了。因为木的嘛，没有办法啦。开心吗？很多回音，现在已经12点多了，然后我们五个人已经把这里搬空了。哦，整个好像现在很像外劳住的地方。外劳住的地方，这样之前是什么？蜘蛛洞。这个也很臭，因为臭出来的味道。因为还没有洗吗？唯一一间没有洗的。然后 store room 也是空了，那些都是要丢的。这个房间是最严重的，这个。已经不能开门了，放满满了。这个时候要讲什么了？嗯，也是明浩在里面住这边，没有地方睡啊，我们也没有地方睡啊，我们要跟爸爸妈妈一起睡啊。睡到腰酸背痛。我觉得可能要把那个床弄下来哦。弄下来，然后我们睡。
睡床啊，没有位置，不可能一直这样，我们不可能这样一个月睡那个yoga mat的，一个月没一个月了，三个礼拜啊，做要三个礼拜，要，你以为很快啊，睡觉这样慢呢，还要做这么多，全部搅起来，给他三个小时够了不啊，几个人不知道，再放沙放模式，还有外面呢，不用看个人啊，我以前做是蛮快的，你要等的吗，不可能也要做就做了吗，也是最怕突然的 MCO，虽然佩芬他们是回去 KL 了，可是他们讲他们过后还会回来，所以他们的房间我们就不能睡，所以我们就只能睡爸爸妈妈的房间挤在一起。重点是因为一直睡那个yoga mat，宝宝就一直在那房间没有得出来。嗯，因为外面太阳了。也不能出来，因为明天过后这边一定是会围起来，这个洞也会围起来，还有楼梯也会围起来，因为就要开工了，所以下一集就是开工。我觉得哦，这次水灾啊，其实蛮危险的一些人。因为哦，现在有那些很多中 COVID 的人呢，可能他们自己还没有发现，然后通过这个水灾传播性会更广。其实我这几天不舒服，从 day one 我就不舒服，伤风，然后 day two 我就咳嗽咳很够力。如果我中，全部中。虽然是没有出去啊，可是整机啊，这整区都是中了两个。对，因为那个水大家都动过，所以我为什么不要一直去外面，就这样，因为我觉得可能水里面还有人家吐了口水什么之类的，哇，我想到这些我就不能了，想象一下踩到人家的小便，踩到猫啊狗啊，什么阿猫阿狗，咦，那如果这一区有艾滋病患者，艾滋病是要通过口水吗？是吗？不是要性行为才能，没有，口水有些口水有些接触动到就会很多种狗疫。来，我们来讲解一下，其实呢，我们每次下雨的时候，如果下很多啦，厕所一定是会淹的，所以我们淹的时候，我们并没有觉得就是会很严重，那你知道它淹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就快点把后面的东西全部搬在前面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觉得可能只是这样子吧，就结束了，知道吗？嗯，那你知道车房一起淹了，不用紧，进来了，进到房间了，那个时候我们才觉得超严重了，然后那个时候才一直在搬东西。还有一次就是我们的房间是比较低一点，跟车房是连着一起的，我们会觉得会散的，没这样一进来的，哪里知道四面八方都是水，因为那个墙壁没有做好，我们很多洞。嗯，所以哦，你们要建屋子的时候要选好人。真的，算了，过了，所以我们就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订阅我们的 IG 哦。你看他脸，有谁可以救救他的脸？很久没有擦药了。他的脸不懂是敏感还是太干。你这样子怼着我。OK 了，拜拜各位，我们要去睡觉了，好累哦。哥，你很够力耶，已经放掉满了，你还躺着玩，你还在上面这么都没有胃啊、哦？原本以为结束了。来到上面又在搬，因为这个厨如果没有放这里的话，我们明天会发觉它很没有位置，所以就要放在这里。那我们拿衣服，我们就要过来拿衣服。穿衣服过来拿衣服。对。OK， 然后这个床架的板因为是十多年了嘛，然后我们就决定把它丢掉了，然后我们就再看一下买多一个单人床的床架，还是买双人床的床架。不过我觉得啦，应该是买单人床的床架会比较大的可能，因为双人床的话它真的是太大了，有很多时候很不方便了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叫垃圾桶啊，这么大个，主要是要丢一些材料的瓷砖哦，还有一些垃圾。不过啊，我觉得很大可能啊，过后也是会很多人来这里丢垃圾啊，因为我们也是这样子去丢别人家的地方的垃圾，所以啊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可能两三年后就满了啊。OK， 很大声啊，所以今天这次影片呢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影片再见了。